闽南语拼音练习单词奖编作，人工出版社出版。录音发行。第二部分：闽南语拼音综合练习第7课。1. 骄傲。2. 皮包。3. 说明。4. 红山。5. 浪费。6. 气色。7. 目睭。8. 青眠。9. 流汗。10. 清朝。11. 好买。12. 泸州。13. 精神。14. 孤单。15. 冬天。16. 北極。17. 郵票。18. 享受。19. 自然。20. 油菜。21. 樹林。22. 議員。23. 玉山。24. 平時。25. 傳達。26. 禮拜。27. 春節。28. 唐朝。29. 豆沙。30. 月餅。第7課。1. 驕傲。2. 皮包。3. 說明。4. 紅山。5. 浪費。6. 氣色。7. 目睭。8. 青眠。9. 流汗。10. 清朝。11. 好買。12. 泸州。13. 精神。14. 孤單。15. 冬天。16. 北極。17. 郵票。18. 享受。19. 自然。20. 油菜。21. 樹林。22. 議員。23. 玉山。
24平时25传达26礼拜27春节28冬潮29豆西30月饼